由孔侑、李贤主演的电影《釜山行红毯》及 VIP 试映会，18日晚间在首尔永登浦广场盛大举行。主演们走上红毯，并为在场的粉丝签名合照。抱着期待的心情前来参加试映会， Wonder Girls、 Sistar、 Tara 等女团一一现身，让釜山行创下历届来最多明星力捧的试映会，出席艺人的名单更是直逼颁奖典礼。女时代 Sunny、 李栋旭、 UIE、 Miss A 成员秀智、朴叙俊，其中好久不见的金秀贤今天也抽空出席为电影应援。超高人气的金秀贤一出场便让全场陷入疯狂，尖叫声不断。